关头，一个名叫马土萨拉的勇者站出来出手相救，为数不多的石头人这才得以苟延残喘。看到对方那充满仇视的目光，诺亚赶忙解释自己是马土萨拉的后裔，造物主在梦中指引他来到此地向爷爷寻求帮助。守护者无法判断诺亚言语中的真实性，只能将对方丢到矿坑内自生自灭。幸好到了晚上，一名对人类上抱有一丝希望的守护者突然出现，将诺亚一家偷偷救了出去。原来在漫长的岁月中，他们无时无刻都在祈求造物主的原谅，希望能够重新返回天界，但却迟迟得不到回应。但诺亚却在冥冥中听到了造物主的呼唤，守护者认为这可能是他们赎罪的唯一一次机会，于是便带着诺亚一家穿过焦土，来到了他梦境中看到的那座大山。傍晚时分，诺亚搭好帐篷，让守护者帮忙看护自己的家人，而他则带着大儿子踏上青山，寻找在洞穴中修仙的爷爷马土萨拉。不等两人踏足此地，马土萨拉便认出了自己的子嗣，于是诺亚赶忙向对方介绍长子闪。马土萨拉似乎知道他们的来意，施法让闪陷入了沉睡之中，因为接下来他们要讨论的话题不适合小孩在